近日，好声音人气学员吴莫愁现身深港澳国际车展，为某知名品牌汽车专程前来助阵，而展台前更是人头攒动。现场，吴莫愁一连献唱了《改变自己》以及自己的成名曲《Price Tag》，瞬间就点燃了全场的活力气氛。丰富的舞台表现力也是引得现场的观众共同摇摆附和。